我们上银科技卓董事长，以及我们教育部陈政务次长，以及我们竞赛委员会谷校长，以及我们评审委员会我们陈教授，以及中国工程师协会我们林理事长，以及台科大我们廖校长、王副校长、黄副校长，诸位我们受奖得奖的诸位老师、同学，还有诸位评审委员、诸位与会的贵宾，大家午安，大家好。你好。首先，很高兴受邀来参加我们今天上银的这一个机械硕士论文的一个颁奖典礼。首先，我还是向受奖的老师跟同学恭喜。紧接着，在这里我也感谢上银科技卓董事长来举办这样的一个有意义的活动。这个活动呢，让学术单位来投入在学术研究、机械领域相关的学术研究，把这个研究来转为大家呢来重视，转为产业界来所用，解决我们产业界在人才方面是有它的相当的帮助。那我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活动有三个意义。第一个为我们业界的一个典范，可以说这10年来几乎每年所投入的财力大概1000万，但是呢，听说今年是花了1200万，这样的一个有益的活动，值得我们产业界来作为典范。第二个，这个活动提供了我们学术界的一个在这里试炼的一个平台，因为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我们可以凝聚我们学术界的力量。借由这个平台来试炼。那第三个就是透过这个活动所来引导我们产业新的发展方向。过去大概都是 focus 在所谓的工具机跟相关的零组件，但是呢，从刚刚的这个 VCR 看到呢，我们的锂离子电池模组，以及机器人的部分，听说以后还有所谓的电动车跟数位影像，那这些呢都会引导产业的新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方向。那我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报告我们上银科技卓董事长对产业的用心，尤其他在推动产学合作，可以说是不遗余力。尤其在工具机及零组件的会员大会，我还记得在会员大会的时候，吴总统在现场，他一直的希望政府能够来重视这些所谓的学生的实习的设备，所以也看到刚刚我们陈政务处长也提到，我们技术再造计划里面。一个就是增加实习设备，大概有200亿。那这个就是我们卓董事长一直的呼吁，产业界大家也都利用这个机会，也感谢得到。最重要就是我们卓董事长一直在 promote 我们机械设备、工具机产业，不是传统产业，他都是在做高科技的生产设备。我去年我陪着张部长到了大营系统去参观半导体的设备、医疗的设备，很多都是相当高档，还有微创手势的这些设备。从过去我们卓董事长一直在为我们产业在 promote，让大家知道机械产业不是传统产业，所以借着这样的努力，
现在我们的这些人才已经慢慢从资讯电子产业往我们机械产业跟工具机产业来移动，我们是不是给卓董事长一个掌声？最后，我在这里仅代表经济部，感谢学术界跟产业界这一段时间来帮我们产业界的发展，所以在这里感谢大家，以及我们这些学校的老师跟同学热烈的来参与，让我们的产业界可以说，刚刚副总统已经谈到，我们机械产业整个产值9300亿左右，然后我们工具机的产值1400亿左右。在这里还是希望大家我们一起，政府产业界跟学术界我们一起努力。谈到人才，这个我们跟陈政务处长、教育部还有劳动部、经济部三个部会的副首长，我们有一个平台，就是随时掌握产业界的需要，我们如何来强化供给，来解决产业的问题。最后在这里还是谢谢大家的参与，谢谢大家，感恩祝福，谢谢沈司长。